Hello， 乖乖，我们家狗狗从来没有喝过气泡水，于是我今天给它买了一瓶气泡水，看你，看你喝气泡水的时候是什么反应啊？不用担心啊，我买的这个是没有糖也没有任何食品添加剂的，所以说对狗狗没有任何伤害。来，等会儿啊，你少倒点吧，这也挺贵的，乖，喝。乖，喝，喝吗？这就是水啊，乖乖。你看，哇，好害怕，为什么？乖，过来，乖乖，过来。为什么会害怕？乖，再尝一口，乖乖。好聪明啊，天啊！不爱喝的东西就只要尝一口就再也不喝了，乖过来过来，真的不喝吗？喝不喝？我天，好害怕呀，算了算了，不让你喝了，乖过来，乖过来，不让你喝了，不让你喝了。